王心凌同乐队 Rubberband 的鼓手黎曼宏黎曼日前在元朗低调举行婚礼，新任黎太连日来都不停在社交网分享和转发婚礼当日的靓相。不过网民的焦点就放在心凌的肚上面了，事关其中一张相，他用了绣花球遮住个肚，另一张黎曼就从后揽住老婆，而右手就巧妙地遮住了心凌的肚，加上两个人笑到四万咁好，难免会令人联想到是不是 BB 来了。而他在回复香港零一的时候就未有否认，只是用七个字回应，黎曼要努力啊，哈哈。我觉得即我很佩服，真的真的很佩服，但这件事是要很有意志力才得。大家都知道天王郭富城虽然已经58岁，但他的身材和体力一直都是保持着巅峰的状态，郭富城私底下的保养也都不是一般人可以做到的。最近社交平台就疯传一段旧片，是罗嘉良上陈志云的节目，说自己当年和郭富城在同一个地方健身的，他还爆出成成一个健身的变态式标准，也都是令到他至今都屹立不倒的原因之一。你知道郭富城已经很 fit 的了，咁佢仲好勤力，日日因為去親都見到佢哋仲早，即係好早啊，做好耐嘅。跟住佢話一定要咧做到隻手咧喺條腰度，你喺度摸喺度捻咧，要一啲脂肪都冇嘅，你摸唔到肉出嚟，咁樣先係標準。咁你有冇搣過佢啊？冇啊，佢搣俾我睇啫，我冇摸過佢。54岁荷里活影星 Matthew Perry 寻日被发现在洛杉矶屋企肌肉缸中溺毙，虽然警员在现场没有发现药物，但不少人猜测他的死因和毒品或者酒精有关。事关 Matthew Perry 自从参演《老友记》令他爆红之后，压力大增，多年来都饱受毒瘾和酗酒的问题困扰。在2019年，曾经因为过量使用鸦片类的药物，导致结肠破裂，几乎没命。當時的醫生就曾經表示他只有 2% 的存活率。之後 Matthew Perry 也曾經經歷過另一次的生關死劫，據悉 Matthew Perry 曾經接受過15次的戒療、12次手術，以及參加過大約6000次的戒酒活動，花費不少於$9,000,000。誰說俗生百物听到这一段前奏，有不少电视迷都应该会想起《铁齿铜牙纪晓岚》这一套由铁三角张国立、王刚、张铁林三位资深演员合演的内地经典剧集。《铁齿铜牙纪晓岚》由2001年开播，在内地取得大成功，2002年无线亦都买入了剧集四部的版权，在翡翠台黄金时间播出，同样是受到观众欢迎。参演《铁齿铜牙纪晓岚》之后，今年68岁的张国立至今仍然活跃在影视圈，而今年74岁的王刚近年亦都有继续参与影视演出，而且又因为在《宰相刘罗锅》《铁齿铜牙纪晓岚》入面的和珅演出都太过精彩，又有和珅专业户之称。而今年66岁的张铁林凭着1998年的电视剧《还珠格格》重新走红，之后多套影视作品都是饰演皇上角色，形象深入民心。在《铁齿铜牙纪晓岚》之后，他亦都参演过近40部影视作品。十年人事几翻身，铁三角而家都已经步入晚年，而近日就有网民发现，原来当年在剧中甜美可爱由袁立饰演的杜小月，而家变化都已经好大了。近日有网民在小红书分享在香港的铜锣湾偶遇明星的经历，相中人正正就是66岁的冼豪英，当时他穿着 T 恤短裤，再加上一对拖鞋，相当街坊亲民。但有网民就留言指冼豪英只是一名茄喱啡，并非是明星，想不到即刻就有大批的网民为冼豪英平反，只说他不单止是功夫大师，而且还演出过多个脍炙人口的角色，包括我和僵尸有个约会的孔雀大师、古灵侦探见血会魂的小凤姐，甚至参加过荷里活电影拍摄，绝对是著名演员。
师弟陈豪剧接剧相当忙碌，早前陈豪同粉丝合照的时候，戴住帽的他惨被指似阿伯，不少网民都留言慨叹他潮水不少啊，手部和颈部都青筋尽现。但是近日又有网民在深圳捕获陈豪，并且开心晒出合照，可以见到西装碌士人的陈豪依然高大又型格十足，他本人真的好帅好年轻啊，网民都纷纷留言激赞回春。无线视后李佳芯自有种好男人播完之后就未再有作品出街，有不少观众都好期待再见到他的演出。而日前李佳芯终于复出幕前，为徐艺森导游担任嘉宾，不少网民都说女神终于归位了。在节目中李佳芯换了四套造型示人，虽然全部都是休闲装，但都被赞好有仙气。他撒嬌和喝奶茶的一幕都尽显他率真和可爱的一面，而咁啱得咁巧，一直被指是李佳芯 2.0 的蔡洁主演的剧集《香港人在北京》就在徐艺森导游之前播出。在李佳芯消失的这段日子，蔡洁极速地上位，而难得他两个相遇，网民难免会做出比较。虽然蔡洁在近日一个网上发起的 TVB 最靓花旦排行榜中击败李佳芯成为第一位，但网民就说没比较没伤害，都是觉得李佳芯的气质好些了。今届港姐三甲月前已经出炉，不过人气似乎都不及同届落选港姐郭佩文高。郭佩文拥有得天独厚的身材，今日郭佩文又有惊喜俾大家，换了一个全新发型 cosplay 人气线上角色扮演游戏 Final Fantasy 7入面的角色，出众的身材甚至比原角色更加夸张，冲击网民的视觉。当你以为我化了个烂面妆，其实一切都是假的。因为这个是真烂。前东张西望女神李咏仪早前宣布离开东张，转为拍剧《非常一致》，着起空姐制服好吸睛，但是估不到近日竟然烂面，搞到武器可怕。不过她就相当乐观，翻不到工，心情跌。但好早就約咗啲 friend 喺 Hello 位，我 friend 仲問我做咩個妝咁真，因為係真嘅。今次令我學識苦中作樂。韩国男团偶像 GOT7 的香港成员王嘉尔近年将重心转移到内地发展，日前他现身在一个温州举办的婚宴，在内地的社交平台引来了轰动。有网民就在一段片段中见到王嘉尔的朋友搭住他的膊头默默倾，但王嘉尔就似乎有些不知所措的动作，有网民就猜测他不喜欢被人搭膊头。不过日前亦都有其他的影片流出，可以见到王嘉尔同现场的宾客影相亦都有求必应，有同小朋友玩，仲踎在地下寻求一个最佳位置拍摄一对新人，表现非常亲民。